公鸟在等你啊，母鸟。5:24，
bella.飞了！没有，母鸟没有蹲下。母鸟没有蹲下啦。然后公鸟要飞回去了，开始录像。哎，刚才那次，母鸟没有蹲下，公鸟又飞回来。他点头了，母鸟在点头了，母鸟要飞了，母鸟想飞了。公鸟拜拜了，哎，母鸟飞回巢穴嘞，竟然是飞回巢穴，今天公鸟母鸟都有进去一次，啊，要收工回家，再看母鸟一直想飞，然后最后母鸟飞回巢穴，而且公鸟还站在巢穴的左上方，今天公鸟有进去巢穴一次，母鸟也。最后现在也是进去巢穴，现在应该是可以回家了，因为母鸟已经母鸟飞进去了，所以回家好了。来，准备回家了。该最后很奇怪是母鸟，哎，我不用转了，母鸟飞回巢穴，然后公鸟飞出，公鸟从旁边的地，公鸟站在旁边，然后飞出来又飞回巢穴，然后两个人在里面不晓得。在商量什么？最后有一只飞出来，但已经太暗了，我也分不清楚是谁了。啊，现在几点了？你看，又搞到六点了。原本五点就想说来拍到五点就可以走了，这种天气，结果没想到后来阳光还不错。明天还可以再来一次，但是这样假日两天都往外跑。没有时间剪片了，我只能要祈求下雨天吗？不要了，还是天气好，还是多来一点。但是没有时间剪了。今天的情况很特殊，也不是说特殊啦，
像以前都是母鸟跟夏会叫，然后今天我到的情况都是公鸟一直叫一直叫，母鸟好像不太愿意，对，然后母鸟有时候公鸟飞过去，母鸟可能它会蹲下，然后反正公鸟过去的时候，母鸟勉勉强强吧，我觉得不是非常愿意。甚至最后是第十四次、第十五次的时候更搞笑，公鸟冲出去了，然后我看另外一只镜头的母鸟根本不想蹲下，然后就看公鸟又自己飞回来，母鸟公鸟一直叫，母鸟不蹲下。今天的情况跟不太一样，可能做太多了吧，所以还是是这只公鸟太强。收工回家了。